好嘞，老母鸡炖粉条子也好了，就这样炖的香得很呐。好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娃子啊，又来干饭了啊。今天要去买个洗衣机啊，这个洗衣机实在是修不好了，买了快20年了。这个洗衣机买的时候，我们刚出去的。俺妈没走买的吧？啊，对，我们的房子没盖起来，就这个洗衣机买了。我们的房子是你几年盖的？08年。我们的房子是08年盖的。算上这洗衣机年龄也不长了啊，也坏了，修了好几次了，实在是修了不划算了，知道吧？修一次都好几百呢。今天我们去买个新的啊。还啥的啊？还是买牌子比较稳当一点啊。看这里面好多家电。双动力的啊，双动力的，哎，还透明的嘞，就这么开的的。哦，从边上开的。哎，对，从边上开的，还蛮大嘛。这10公斤可以跟我屋里给我大些，我是8公斤的。可以啊，这款可以。单动力的我爸不要，非要双动力的。这里是滚筒的呀，现在流行滚筒的，我上班买的都是滚筒的。活动价3099，这个洗衣机国家补贴啊，3099，现在只要2100多就行，下乡补贴，还不错啊。今天就拿下它了。老爸还想买个热水器回去啊，家里太阳能也是10几年了，快20年了。电热水器。啥时候能用上这样的3开门冰箱啊？那要等到家里的冰箱坏啊，不坏那哪舍得买，是不是？总共花了2160元啊。回来了啊，给小西娃子带的牛肉面，他喜欢吃面食，但是坨了，带回来时间长都坨了呀。来个牛肉，小西娃子。怎么样？好吃。嘿嘿，还有小笼包啊，他吃不完，我帮他。我吃不完。一个小家伙，跟着爸爸混。3天个9顿。看，有点喝酸奶，还跟着我混，还3天个9顿，这种话你也说得出啊？明明都3天个9顿。真的是。这是我爸爸排的葱啊，现在要给它搭个架子，搞个遮阳布，因为太阳大，怕把这葱晒死。你看这昨天刚排下去的，还没完全活，就用这个遮阳布啊，遮下太阳。对，遮下太阳就行了。哎呦，好，刚好2个一盖，哎。这样的可以遮阴了啊！几天都活了，等它几天活了之后，就可以把它拿出来。豆角又在开花了啊！这估计要结最后一批豆角了啊！你看这上次刚结了一批豆角，才长这么大，又在开花。附近的朋友谁喜欢吃冬瓜的，可以来我家搞冬瓜吃啊！你看我这冬瓜长得嘎嘎好啊！啊，保熟啊！这瓜嘎嘎好，免费给你们吃啊！附近的朋友，哎，辣椒都在开花了，又在开花，接下一批辣椒了。茄子也是啊，这都秋的了，这估计都是属于秋茄子了啊。那还苦瓜也都在开花，呀，苦瓜。我最开心的就是这一片丝瓜，看到没有？这开的黄花都是丝瓜。你看，这到时候结好多果子的，这丝瓜花，看，那还有好多了。这要是结起来，够我们家吃好长时间了。这都野生的啊，这一片每年这地方长丝瓜，我们也不用种啊。他们反正有时候吃不完老了之后掉下去，种子都掉下去了，然后第2年它就长起来，也不用管，就这一片。送货上门啊！哎，刚好，哎呀，我天呐，刚刚好弄进去，哦，差点拆门了，这是的。
还真是一正转一反转啊！底下那个跟上面那个都是相反的，看到没有 ？OK 了啊，我的老洗衣机也被老洗衣机搬走了啊，给我们洗了10几年的衣服了，我也是年的，退役了，成功退役了。买个新洗衣机，试一下，放衣服放点试一下。现在洗衣服就跟那个做菜一样啊，这放一点，加佐料，对，那放一点。这上面就是功能挺多的，开始转了啊！这我以前那个老洗衣机转的时候声音好大呀，真是。现在这个声音都没什么声音，看。直驱的，以前是皮带的。对，以前是皮带的，现在直接转的，效果非常好啊，没什么声音。OK 啊，洗完了啊，看看，说这个洗衣机洗的不打结，哎，还行，还行啊，还行。哎呦，现在正是蜈蚣孵化的时候，我这到处都是蜈蚣，连那包菜里面都藏蜈蚣，真是的。你看，你看，小蜈蚣好小。你看，好小啊！这是一只老母鸡啊！给它把那个老母鸡的鸡油给点出来啊！来个小鸡儿炖粉条，来一点小盐盐入底味儿。鸡油出来了啊！看，放一点小料，再给它扒楞扒楞。给它炒香了之后，倒入8厘的忘情水，一定要是忘情水哦。OK 了，什么都不用放了啊。咱们上这个砂锅慢慢炖啊。哎呦，用砂锅炖更美味。小鞋娃子也渐渐长大了啊，现在也能帮点忙了，连织个袋子还是可以的。是不是小小子？啊，你看我都能干嘛？你是不是在给我买喝的了？哎呀，这夸你2句，你还飘起来了，还买喝的，真的是。你不应该干活吗？真是的。我倒了。你看铅袋子里面铅袋的样子，你以为铅袋子这么好切的？好，对了，看看，这可以说是原汁原味的啊，土鸡儿，哎。我发现这个粉条不用泡，就这样放进去炖啊，更好吃。今天晚上还有一道菜，超辣火鸡面，最近我把它当菜吃啊。走你，这火鸡面解馋简直是太棒了。上次吃这个小西娃子，越辣越想吃。好嘞，老母鸡炖粉条子也好了，就这样炖的香得很呐。酱包，哎呀。还有芝麻海苔，欧了啊，搅拌搅拌就行了。熟了啊，4个小菜啊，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可搞起来！1、2、3，干饭了，干饭了，干饭人，干饭荤，干饭都是人让人开吃，不专业。先来个火鸡面。我为什么不专业？因为……哎呀，别说了，吃饭啊！哇，一股辣味啊！自己找吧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，对吧？老母鸡炖粉条子，它也是好吃的啊。哇，这粉条才入味。我发现老母鸡炖粉条子提前不能泡，一定要就这样放下去才行。好烫。老母鸡炖粉条子才是好啊，吸汤汁。那我的粉条呢？这一夹。讨厌，来，他不切。
他妈的搞不懂，我估计。你给骨头给他吃，肯定不吃了。这以前过年才吃得到啊！哎，你说现在的生活跟以前差距好大，是吧？真的，我小时候，那零食基本上看不到啊，过年的时候才能看到几颗糖。就现在不吃的糖，过年的时候，小时候过年的时候才能看到几颗糖，那是宝贝啊！你就说买不到，我爸说还买不到。你说现在这个发展的多好？来一点鸡汤啊，倒到米茶里面吃。你不怕辣吗？这证明你不怕辣，跟你讲。很去吃。我嘞，很黑。哎呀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